民间草药红根草，因其地下根茎红色而得名。需要用得到这种野草的人往往寻找不到，我们当地有人管它叫排湿草。朋友们大家好，路旁有一种野生草药，全草根茎有着非常不错的利用价值，往往被大家给忽略掉。一起来看看这种植物您的身边有没有。进去看一看这一小片植物，就是今天要找的野草。这个野草是非常不错的野生草药，很多人第一眼看见它是不是觉得跟辣椒草非常相似呢？有不少人管它叫假辣椒。农村很多人遇见这种野草，真正的名字叫它根本不知道，只知道它的别称根茎红色得名红根草，茎叶长的是辣椒而叫假辣椒。植物学名叫新秀菜，报春花科，多年生草本植物。植株型的特征简单的给大家辨识一下，茎直立圆柱形，基部红色，叶子互生，近无叶柄，地下根茎是横着走的。它的花我们看一下，种状花序顶生，穗状花冠白色细小。新秀菜一般在每年四到八月以地下根茎传草，叶多开花时候拔回去晒干或先用当作野生药材。白竹给大家看一下，地下根茎横着走是红色的，侧根须也比较发达。新秀菜主要价值在福建、江西，民间中草药都有记载。这种植物生活当中有不少人用得到它，野生药材采药人常常会把它拔回去当作山货来售卖。农村很普通的植物新秀菜，其实有不少人用得到它，常常有人把它当作野草或是害草除掉，一般在田埂、山区道路两旁成大片的生长，不认识它人没有什么用处。然而这种植物生活当中价值是值得大家去了解的，大家可在专业科普方面多进行了解这种新秀菜。今天找到新秀菜，因为有些人需要它，把它拔回去洗干净晒干当作药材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种新秀菜？是否知道它一些价值？评论区都可互相交流，关注用心看农村，给大家分享更多农村生活视频。